有没有一件可以把你的视频内容同步发到多个短视频平台的工具呢？有的，我用了差不多大半年吧，这一个工具叫一小二，也是我尝试过多款工具之后定下来，用了大概2-3个月吧，然后就立马就付费了，因为确实好用啊。主要是它的一键同步功能比较好用，就是你视频只要上传一次，然后文案、标题这些只要写一次、编辑一次，包括这个 tag 标签，然后点一下这个一键同步，它就可以同步到多个平台，甚至它还支持海外的，像 YouTube、TK， 然后 Facebook、Ins 这些。因为我是做社媒运营的嘛，海外这些平台也是很有需要的。虽然说它海外的这个点数啊，就是消耗的是国内的2倍哈。另外，确实啊，不确定你的账号会在哪个平台火的情况下，我建议各位都是直接做一个没有感情的分发机器啊。像我的账号在抖音上会比较好一点，但是小红书上的表现数据就会比较差，然后视频号就更差。但是我有一个朋友，他的数据就在视频号上是非常好的，他可能做了也就3个月，然后粉丝数已经超过我了，已经破万了，我都气死了。